同志们，这益州和阜城拿下以后，这北顺就成了一座孤城死城。那怎么打北顺呢？咱们得好好研究研究，也要讲究讲究。纵队首长的意思是，来，纵队首长的意思是，围而不打。同志们，我军在东北战场上已经占据了绝对的优势。 敌人被分割包围了几个大中城市里面，已经完全丧失了发动反攻的能力。和农村的地广人稀不同，城市人口的密度非常大，因此，党中央要求我们要顾全大局，放眼未来，争取以最小的代价取得全面的胜利。纵队首长围而不打是一步妙棋。北顺城里的廖高轩45旅部队，他是国军的王牌。 战斗力极强，是块硬骨头。为啥叫围而不打呢？就是要拖垮他，困死他，让他们主动放下武器，争取和平解放北顺。来，坐。来，坐。还有就是，这廖高轩呐，和其他国军将领不一样，为人正派廉洁。抗战期间，他是名将虎将，屡立战功啊。纵队首长的意思是。 真要是起义了，这对国内的舆论能起到很大的作用，同时还能触动很多有良知的国军将领。要我说啊，争取廖豹子投降起义，纯属是对牛弹琴。他真要有这个觉悟，早就该放下武器了。从鲁南跟咱们较劲打到东北，咱们牺牲了多少同志？师长、政委，和平起义可不是咱们说了算。如果廖高轩不听怎么办？ 立刻合围北顺，让廖高轩成为瓮中之鳖。是。李总，共军现在已经开始合围北顺了。 如今的共军已经是兵强马壮，早有防范，恐怕我们拖到哪里都会是口袋阵。我看，除非金城骆长官出兵接应，否则咱们孤军突围，九死一生啊！让金城出兵，共军等的就是围城大院。这套把戏他们玩的太熟了。照你这么说，咱们只有坐以待毙了？周团长、府城一战怎么变得意气消沉、瞻前顾后？说什么？ 我周某人只剩沙场几十年，从来没怕过死。今天如果吕作义生领下，我照样冲前锋打敌阵，万死不辞。不像某些人，仗还没学会打，却学会说风凉话了。你少在老子面前摆老资格！论打仗，我楚木云没败过；要不是胡振宇这帮窝囊废，咱们早把共军消灭了。话也不能这么讲，共产党还是有他们的本事的。自从进了东北以后，他们处处奇先一招，一个土地改革。 就扭转了人心的向背，一个新式政军就提高了部队的凝聚力。可我们，做了些什么呢？替共产党说话！都给我闭嘴！当初我们在滇缅战场，不是也被鬼子通通包围吗？不是也是弹尽粮绝，没有后援吗？我们不是照样突围了吗？我们靠的是什么？靠的是上下一心，相互搀扶着，突出了重围。 今天我们要向死而后生，靠的是精诚团结。共军在北顺和金城之间部署了重兵围追堵截，我们要出其不意，插入共军的腹部，命令特工队长途奔袭卧牛岭共军纵队司令部。623团，集中火力，不惜一切代价。 突破共军的正面防线，直奔36师往北峰的师部。124团，负责全旅金章前走，销毁所有的辎重物资。从栅栏往西，绕向金城。114团，负责接应。李总，正面突围，又在共军的腹地绕这么大个圈子，太危险了。最危险的时候就是最安全的时候。宇座深谋远虑，用兵如神。 属下佩服你，出奇兵，这是一个大胆的计划。李总说得好啊，破釜沉舟，
置死地而后生。这个计划最大的问题就在于骆长官能不能派兵迎接我们。当武宗扎兰绕向金城时，共军肯定已经反应过来，一定会派重兵围追堵截。如果骆长官的兵不能到大门河，那我们就真的陷入重围了。吕佐过虑了，同为党国效力，骆长官绝不会做亲者痛仇者快的事情。照此计划马上行动，注意保命。是。这次打腿顺跟打一手不一样，我的心里特别扭。咋了？你想啊，打北顺就打45里，45里都是我的老兄弟。你知道吗？当年在滇缅，我们一帮人打鬼子，就这么几个人幸存了下来，我还得面对面的跟他们厮杀。是你心里你能好受？还有豹子旅长，老子从野人山死人堆里把他背出来，他当着我的面哭了。那么坚强的一个人，你不是跟郑八老还有贺老七交过手吗？上次去豫州买药还差点打了廖豹子。那是迫不得已，那是他们打咱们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说呀，就算咱们不去招惹他，他们也要过来打咱们呢。你说这些有用吗？这些道理我都懂。秋山，我知道你这心里还揣着廖豹子，还揣着你那帮老兄弟们，但是这关键的时候啊，我千万不能犯糊涂，知道吗？目前各团已经全部进入指定位置，完成了对北顺的合围。兄弟部队也已经到达了北顺和金城之间的阻击位置，这样一来就截断了廖高轩唯一的逃生之路。现在咱们已经把第45旅围得水泄不通，就等着捞王八。行啊，张大刚同志，不愧是参谋长。哎呀，这北顺城里就没动静吗？暂时没有。奇怪了，咱们闹这么大动静，他城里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这廖高轩真能沉得住气啊。报，师长，政委。你来干啥？我有一个请求。啥请求？啊，又忽悠我来了是吧？我想去趟北顺。去北顺干啥？我觉着吧，廖高轩他是一个通情达理的人，我跟了他这么多年，他一直把我当兄弟，我说的话他能听。你想劝降啊？我就想吧，跟他说说我在这边看见的听见的都告诉他，让他心里明白我们当兵打仗为了什么，为谁打仗。你觉得他能信吗？报告市长，我认为他能信。其实廖高轩这个人吧，打起仗来挺猛的，他心肠特别软。嗯，他从来不打骂士兵，对老百姓也特别好。他常常说你们当兵很苦，可是至少还有碗饭吃，老百姓就惨了，饿着肚子还得供养你们，所以你们不能欺负老百姓。市长，你不也说过吗？这当官的只要心里有老百姓，他就是好人。李成山，你说的很好，我们也想争取廖高轩和平起义，可他毕竟是国民党的高级将领，蒋介石的忠实门生，单凭你跟他聊一聊谈一谈就能让他幡然醒悟，这未免太天真了。我们要促使他面对现实，到那个时候你再去找他谈就管用了。政委，你不知道我跟廖国轩我们俩不是一般的关系，我们生死之交啊。长沙兄弟，这些啊我们都知道，但是这不是江湖上打架，靠哥们义气解决不了问题，你说是吧？
这样，你先回去，容我想一想，到时候叫。是。这句成山，真是个宝贝疙瘩呀！想当初俘虏他的时候，你看他倔劲儿，啊，浑身都长满了刺儿。当时我恨不得一枪毙了他。怎么样？我看人没看错吧？嗯，廖高轩现在拿一个连来换他，门儿都没有。报告。进来。任务都清楚了吧？清楚了。老弟啊，这是一步险棋，全旅的将士都看着你们特工队呢。只有你们偷袭成功了，我们才有突围成功的可能。你坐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等等。这次是很难全身而退了，有去无回啊！没错，我郑某人生是你的马前张宝，死是你的马后王恒，我死而无怨。别叫我李佐了，叫我大哥。我记得在滇缅战场上。叶云山，我们突围成功之后，我跟你和于成山、和老七、和所有的兄弟说过，等抗战胜利了，我要给你们娶妻安家，让你们过上好日子。兄弟，我如果有来生，还会鞍前马后追随你。好兄弟，来，你做到。准备好了吧？吕座，我113团已集结完毕，随时待命。吕座，112团已按计划轻装完毕，随身携带武器弹药和3天口粮，剩余物资已全部集中，等待销毁。特工队，今天晚上开始行动。113团，明天晚上9点把机总攻，突围行动正式开始。吕座，吕座，洛长官急电。念。廖旅长高轩台见，国防部传委员长授谕，我东北将士务必与共军决死鏖战，寸土必争，寸步不让，如有违令，严惩不贷。于此，王贵旅死守北顺，万万不可擅自突围，骆某也不能出兵接应。回电，北顺孤悬一隅，已无死守之价值。我45旅，内无接济，外无援兵，唯有突围。数万官兵尚有生还之可能。王洛长官，一定出兵相助。是。回电。北顺，乃国军在东北之桥头堡，为日后反攻之要塞。委员长对此寄予厚望。国防部。已派部队增援，美军也有可能身除援手登陆营口，望兄固守待援。废话，关内正打得紧张，国防部哪还调得出兵力给东北啊？美国人怎么会来趟这趟浑水？梦话，
回电，保存有生力量乃当务之急，无谓的牺牲将会使东北战局更加恶化。我吕不保，京城不保。将在外，军令有所不受，望骆长官三思而行。 廖兄言之有理，无奈军令如山，骆某爱莫能助，望廖兄好自为之。臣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突围行动取消，死守北顺。吕座，为什么取消突围？ 我要恩三团保证沙K的铁路拿下共军三十六师师部，掩护全旅弟兄冲出去。冲出去又能怎样？余座讲了，突围能否成功的关键，就在于骆长官的部队能否及时达到大蟒河上游，与我部接应。否则，我部只能在共军的腹部迂回斗圈子，这样就陷入重围。全军覆没！落了王八蛋！ 不得好死！那特工队的行动怎么办？取消。可是机会难得，统统取消，死守北顺。我不能看着你们去送死啊！开饭喽！开饭了！乡亲们，乡亲们，开饭喽！给我来碗猪肉炖粉条。 今天猪肉炖粉条，行，来快点，来，先给我来碗，还有白面馍呢，能吃多少拿多少啊！开饭了，不是，哎，吃完还有呢，好，给我点吧，开饭了，起来开饭了，开饭了，干嘛干嘛，别下去。 我们上一个，别吃啊！来一个，给我一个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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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多的是啊！哎呦，这肉啊，哎呀，得劲儿啊！都是当兵的，人家吃香的喝辣的，咱们只有流口水的份儿。嗯，好的，我知道了。你们一定要严加提防，不准放跑一个敌人。嗯，师长。嗯。西门二团报告，有一伙敌人冲出来抢粮，已经被咱们打回去了。抢粮啊？那就说明吃不饱饿肚子了呗。我们已经围城一个多月了，北顺的粮食应该是快吃光了。没有粮食，他还打什么仗啊？这就叫做不战而屈人之兵啊！我看敌人是快撑不住了。师长，越是这个时候，咱们越是要防止廖高轩狗急跳墙、玩命突围。我已经命令预备队随时待命。他要是想突围，就是从这儿突出来，这是块野地呀，那消灭起来更容易啊，不比攻城强多了吗？啊！廖高轩，这两天瘦了不少吧？啊！李总，咱们的粮草已经供给不上了，这样拖下去，咱们真的让共军给困死。国防部命令我们再坚持半个月，援军肯定到。这话您信吗？李总，全旅上下可都看着您呢。共军那边怎么样？他们那边还是老样子，吃饭睡觉，不战不和的，好像把咱们都给忘了。这是跟我们在比内力啊！越是这个时候，我们越要有定力。你马上把军需处和宪兵队接管过来，把全旅所有的粮草、军需物资集中起来，统一调拨。谁敢抗令，军法处置。
是。李素，我们能不能组织一些人向老百姓征些粮？高价收购，绝不硬抢。不行，老百姓的粮恐怕也不多了。给了我们的话，他们吃什么？要不，把他们先请出城，等打完仗以后再让他们回来。放屁！谁愿意离开？这个地方是他们祖祖辈辈的家，是他们的根。我们宁肯饿死，也不能从老百姓口里抢粮食。吃啥啊？今天你们猜猜，今天吃啥？肯定是馄饨肉饼，还能有啥？对，来，看看，怎么饺子？热乎乎的啊！哎，看这饺子！来来，快点，过来打来。咋还吃这个呢？你又是这？一人只能两勺啊，不能多给啊。哟，兄弟，兄弟，来卫生员，你说啊，卫生员。大伙儿听我交代一下工作，大窝铺屯的之前物资送到西门二团，黑木屯的送到南门一团，榆树村的送到师部去，大石村的送去东边的三团，大伙儿记住了吗？有。飞机来了。这帮王八犊子还够意思，兄弟们，是蒋介石那个运输大队长又给他送好东西来了，大家可千万一定必须，别跟我客气。来了，飞机来了，飞过来了，飞过来了，过来吧，飞过来了，跑物资了，就给抢回来，别埋了，跟我走，兄弟，掩护。快快快！火力掩护，别让国防军把物资抢跑了！快点！兄弟们，给我火力压制，别让他们抢去了！都打！娘的，共军又来抢东西了！你们几个上，给老子抢回来！给我打！上来了！哎呀，怪呀，饿坏了吧？快，弄点吃的。都空投无色，是，把我领导叫出来，一粒米都不许留，谁敢违抗，格杀勿论，叫出来，放肆，不交，打死也不交，快交，快点。快点。这些都是什么？古时期用的。他娘的，部队连饭都吃不饱了，还送这些东西。官僚鬼王死一，亏他们想得出来，歌舞升平，
嘴生闷死。抗战的时候就说了，前方吃紧，后方紧吃。那些飞行员也是贪生怕死，他们不敢降低高度，所以才胡乱空投，这一半的物资都投给共军了。也难怪，共军说咱们委员长是运输大队长。投给我们有什么用？那也是杯水车薪。我们现在就是盼着国防部的援军快点到，否则我们这个桥头堡就变成水下礁了。吕素，你还抱着幻想？人不就是活在希望之中吗？蒋军的士兵们，你们听着，你们已经被围得水泄不通了。你看看你们一个个个的小样，我看都可怜，赶快投降吧，别再为老蒋卖命了啊！弟兄们，不要相信共军的鬼话，关内我们有100多万的部队，马上要打过来了。只要我们挺过这一阵子，胜利还属于我们的。我再告诉你们个事儿，金城也被咱们包围了，你们期盼的援军永远来不了了，别惦记了。太没规矩了，做窝咋开枪了呢？老婆的，我听见你喊了，一点营养都没有，干巴巴的，有啥意思？你给我喊个稀的又有营养，给，你给我喊。老子来忽悠忽悠。哎，对面的兄弟，我就想问一下，咱们这马上就快入冬了，你们那儿吃得饱穿得暖不？要是吃不饱啊，都他娘的过来，我请客，喝点小酒，吃口肉，吃完了再回去，怎么样？啊呸！吃饱喝足了，还让我们回来，谁信啊？我告诉你们啊，我们这个菜单啊，单日子跟双日子不一样。这个房子单日子呢，老子一大早起来啊，就有这个大米粥和白面馒头啊。这个小酱官蘸上这个香油，吃到嘴里啊，甭提多他娘的爽了。那大米粥熬得又黏又糊，喝到嘴里暖洋洋的啊。我们要是逢双日子呀，大早起来啊，煎几个荷包蛋啊，就着这个窝窝头夹在里面，一口一口，这个鸡蛋黄啊都能从这窝头里流出来，甭提多他娘的香了啊。到了中午啊，就吃这饺子。我们这饺子就两种馅儿，韭菜鸡蛋的和这个猪肉大葱的。这个一个一个的饺子香喷喷的呀，你能吃多少吃多少，管够。他妈的，别假了！哎，还急了。哎，我说兄弟们，我们这边啊，每到15、30，那他娘的都要聚会啊，大家在一块儿喝点小酒，拉拉家常。吃几个家乡的菜啊，有这个小鸡炖蘑菇，红烧五花肉，狗肉焖黄豆。白子，我实在饿得受不了了，不过再这样下去，我宁可去死。回来，狗日的，下头，给老子打！嘿，有人过来了，陆阳。这边，哎，兄弟，太好了，给我拍拍头。还有长官讲的，有着流油的大肥肉。傻兄弟，你现在不能吃大肥肉，你肚子里没食儿，一吃荤的你就窜稀了。先下去喝点粥啊，下去喝点粥。行，多吃点啊，快多吃点。真有你的，你小子真行啊！大忽悠，我佩服你了，你这讲菜谱也能劝降了。俺他娘的是不知道啊。当年老子在这个野人山打小鬼的时候，被鬼子围了一个多月，那肚子里没吃的呀，嗷嗷叫，那啥滋味，这是生不如死，那就是。那玩的是心理。兄弟们，现在已经有人过来了啊，已经吃上肉喝上粥了，想喝粥吃肉的兄弟，抓点紧了啊。老大，看来这政治攻势啊，还真要讲这个方式方法。光讲大道理还真不行，
要对症下药。可不是，这小子太适合做政治工作了。三连长喊话，对面不是放枪就是对骂，可换他一上场，那对面听的可认真了，气得那些敌军官呢嗷嗷叫。哎，你好，你哎呀，看来你小子能当政委了啊。师长，你可千万别变着法的骂我，我不知道啥道理。厂长兄弟，我觉得呀，时候差不多了，你可以去试探试探廖高轩。你同意我回北顺了？现在你要贸然去是不行的。我的意思是，你能不能带一封密信去？密信？对。哎，十大信号弹呢？好像是核对面吧。你们俩小心点，我去河边看看。队长，一个人去太危险了，跟我们去吧。没事，我心里有数。这里是楚慕云的防区，跟我走。哎，他娘的！这黑灯瞎火的，聊啥呢？啥也看不见。跟你说你懂吗？回去问土哥。嘎子就在对面呢，他老跟我磨叨说想你。小兔崽子！还知道有钱的师傅，哎，我说你把那枪放下吧，行了，这哪有人呢，安全着呢。哎呀，你咋知道我在这儿啊？你每天从这条河过的逃兵不得有三五个的，我随便招来一个，这么一问我才知道你在这儿。我一看那信号弹就知道是狗日的你。那信号弹在野人山的时候那可救了咱俩的命啊。那不是咱俩的暗号吗？找我啥事啊？找你啊，送一封信。有啥事就跟我说呗，你还写啥信啊？不，你干啥？哪儿呢？你干啥呀？又不是给你的。那给谁的？我告诉你，这信呢是我们市长写给廖豹子廖旅长的。给豹子旅长的？啥事儿啊？全投降啊？你说啥呢？那不叫投降，是要让他起义。起义你明白吗？那跟投降是两回事儿。这不一回事吗？你让豹子旅长当叛徒他肯定不干，你又不是不知道他什么脾气。我说老七啊，老七啊，你就是没文化，我跟你说你也不明白。你懂啊？你收好了，我千万别让人看见。你收好了，你别让人知道了啊。真的，行啊，就是没过门呢。说好了，打完仗就拜堂成亲，那叫啥媳妇儿啊？还没过门，又没睡过。你说啥呢？说啥呢？你咋知道我没那啥过呢？你有那胆儿？我告诉你啊，老七。
这个女人她就是我的女人，我啥我都看见了。我有一次她洗澡的时候，我咣当一脚，我就踹开了，踹给我冲进去了，我可是白花花的，我啥我都看见了。我告诉你，那就是我的女人。你看见啥了？我看见啥？我能告你吗？这真是。哎呀，老秦啊，你还行吗？老样子，还那样。我他娘的就想啊，啥时候咱能在一块儿就好了。哎，贺老秦，干什么？报告。深更半夜的，你来干什么？胡参谋，请你回避一下，我有事情要单独面城里做。这小子，行，你先回去。是。进来吧。要不要把门关上？说啊。余生山来了。人呢？你为什么放他走？他是来送信的。我知道了，他是替王北风来送信的，是来劝降的。他说这不叫投降，这叫起义。我也说他放屁，可他还说跟老百姓成一伙的，这才是对的。我知道了，你先回去吧。这件事情你给我保密，任何人不许说。是，你去吧。吕座，您不想知道玉成山是怎么找到我的吗？我不想知道。哎呀，哎呀，程山，哎，你说贺老七这兄弟能把信带到吗？老七老实呢，没问题，肯定能送到。这都三天了，一点信儿都没有啊！咱不会给人贺老七添麻烦了吧？不能吧？豹子旅长跟我们这帮老兄弟都特别好，平时别说没事儿，就是真的犯了错，顶多也就是骂两句。哎，旅长，贺老七那小子饭量特别大，就从他当兵到现在啊，他没少蹭豹子旅长的饭吃。哼！你吃我玉米，你打报告了吗？吃个玉米吧。孩子，我们可不能轻易放弃啊！咱们都努把力。嗯。长山兄弟，那，你再去送一次密信。好赖也得逼着廖高轩回个信儿啊。行，我去。嗯。哎，李总，这已经是第三封信了，第八封也没有。我廖某不做两家奴，可余生山说。这礼尚往来，您要是不给他回信，他还要送。他说什么你就听什么。你没长脑子。要这样，吕总，咱们给他回一封信，彻底断了王伟峰的念头。这信。
啥了？全是客套话。客套话？绕了一大圈弯子，归根到底就是不投降。这廖高轩还是不死心的。我加把火把他搞干。师长，政委，要不我去找他一趟？先不要去。这廖高轩现在是放不下这个面子，他对金城将军还抱有侥幸心理，对蒋介石还抱有幻想。你现在去见他也不管用。瞎子，你去一趟纵队司令部，把这个情况好好的向首长汇报一下。好的。靠在门前那。